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第一集，在社交大红大紫的年代，当 Facebook、Twitter 开始关注细化的社交服务，比如影像社交 Instagram、Snapchat 时，国内 Twitter 的仿品微博还处在顶峰期，因为别人走在了前面，国内的影像社交很容易被对标，做的任何事都被认为是在跟随。不过经常被对标 Instagram 的 InApp 最近干出了一件与 Instagram 不太一样的事，全球最有影响力的选美大赛环球小姐赛事入驻了该平台。随着造星时代进入下半场，在造星这件事情上，国内影像社交也许有了赶超的机会， InApp 们已经开始进行着尝试。造星进入后时代，逻辑已经改变， What, Why, How 是回答问题的三个基本逻辑，造星也不例外。上半场人人都在讨论 How 如何造星，在那些传统高逼格领域，例如选美比赛，除了环球小姐、世界小姐、国际小姐，还有世界旅游小姐、世界模特小姐等都在愈演愈烈，佳丽的出产如工厂化一般。而线上的草根们，从贴吧、微博到后来的斗鱼、YY 熊猫各路直播，再到快手、秒拍、火山小视频，造星也一浪高过一浪。贴吧的贾君鹏、叶良辰，微博的薛之谦、艾克里里，直播的阿冷、冯提莫，短视频的 Papi 酱、MC 天佑等不一而足。造星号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，但造星进入后时代遇到了新情况，明星太多，粉丝已经不够用了，这就需要回答新的问题， What 和 Why， 即造什么样的明星，以及造明星的目的是什么。逻辑一， What， 偶像坍塌，我们的偶像崛起。先看统计数据，根据第六次人口普查，目前中国16至26岁人群已占总体的 17%， 高达225亿，秒杀了大多数国家的总人口。而上一波高潮出现在41至51岁，我们的上一波消费特性包括产品、服务及互联网都有浓重的41至51岁人群特性，正统、规矩及中心化。现在社会主力军正在从上一个波段向第二个波段转移，网络平台的主要受众也跟着变动。例如根据一份艾瑞网同 IN 合作出具的图片社交报告，平台用户超过 90% 为90后 ,95 后比例达 57%, 也即这一波16至26岁，也就是90后 ,95 后人关注的就是造星逻辑变动的原因和方向。他们关注什么？一、透明、开放、不拐弯，这意味着不喜欢任何封闭的模式。二、个性化，有自己的独立认知，不屈从于权威，不大可能被权威诱导。三、渴望互动、参与感，希望发声获得关注，而不是做无关紧要的末端。所谓新零售，也就是为这些特质服务。造星也一样，传统封闭的、高高在上的、权威发布的明星，他们是41至51岁人群的最爱，已经越来越不符合新人群的胃口，拥有新人群自己亲手打上的属性。能够轻易触摸到的我们的偶像才是应未来的明星市场。逻辑二， Why， 不能只生产明星，还要做明星的搬运工。生产明星之所以会变成一件简单的事，因为在人口红利时代，流量和背后的变现是自然来的。生产明星这件事本身既是一种行为，也是唯一目的。在目的驱动下，各种造星的方式五花八门，很快像工业革命一样把造星产业化。然而根据艾瑞网数据，中国网民在2016年底已经达731亿，互联网普及率则破半，达 53.2%， 这意味着互联网变成了一种社会生活的基础设施，人人都已触网，人口红利行将结束。这时候生产明星本身不能再作为目的，还要往深处多问一句为什么。在明星泛滥的时代，完成流量变现被搬上台面，成为了造星的终极目的。每一次造星都要思考如何将流量变现才下手，在生产明星之后还要搬运明星，放置到产业链条上，实现不单是短时商业化变现，
还要有长期持续产出的两方面价值 UGC 与 PGC 造星。 InApp 和 Instagram 玩法不同，售后造星时代的逻辑冲击，传统的线下造星活动已经有向线上发展的趋势，比如选美大赛这种传统媒介的宠儿已经开始走向新媒介怀抱。